是羡慕，大家可以帮七七点点赞。腊八蒜是什么味儿？没吃过，没吃过，给他谈一下，他有1包试吃。这一路的酸甜麻辣，只有你自己知道。酸辣鲜香你们都懂。你看咱腊八蒜没介绍就拍了那么多，就是因为他现在试吃1包，没吃过腊八蒜的就趁这个时机尝一尝。咱如果说真的吃不惯，直接把剩下来的退给我们啊。去哪里人？其实是宿州的，皖北人。我有人说宿州，大家以为我是苏州，我下次就说我是皖北的。爆辣辣吗？辣的，是有辣。